欢迎收听世界尽头深夜酒馆，我是克劳高雅，我是立维。世界尽头深夜酒馆这个节目是由2个主持人分享那些太好了不能只有我知道的事情。那本集的主题是生活小法宝，那些我们推荐的 Chrome 扩充套件。那想直接听主题的话，可以到时间轴跳过闲聊的桥段。没错，现在时间虽然是5月19号，那在前2天呢发生了立法院的事件，那可能这一集上的时候我们已经出了一集闲聊一下，所以也欢迎大家去听。现在时间是5月19号星期日的晚上8点42分。我这个周末蛮忙碌的，挑几个东西来跟大家分享。礼拜五的时候，我去看了《还有第7人》，那它是卡米蒂推出全女子脱口秀，由凯莉、妍霏、不知火、嘉玉、品乔、天蚕6个喜剧演员，加上凯莉肚子里的小孩，所以才叫还有第7人这样。因为我一直都说嘛，就是我很期待台湾女性的喜剧演员到底可以怎么样发光发热。记得之前在录那一集提到这件事的时候，这部演出还没有推出，然后一看到它推出，我就立马就马上下单购入。然后但就是一样，第一个感觉就是如果之前没有如果之前没有发生某些事，这个还有第7人就可能真的会有龙龙这样。不过我有点意外，因为我自己看的蛮开心的，不过整个场面的观众的互动度没有那么高，就是我就觉得这蛮可惜的。我某种程度上觉得观众的反应一定程度的会影响，例如我的观看体验，那个观看体验是大家有没有例如赞虾啊，例如大家有没有 feedback， 就算我自己觉得其实有蛮多很有趣的东西，可是大家的反应不好，也会让台上的演员表现没有那种更起劲的感觉。我觉得相对来说是这次看的比较可惜，但我还是很喜欢。我觉得这次的还有第7人里面的6个喜剧演员都是他们出专场都十分值得你去看的。那当然各自有各自的个性，像是冷拍流或者我们说 one liner 的品乔，然后凯莉就是凯莉嘛，之前有讲过，我有看过凯莉的专场跟凯莉其他的拼盘秀。然后凯莉这次分享的是怀孕的一些心得感想，然后还有天蚕也是比较从男女交往之间的关系来分享他的喜剧这样。我觉得这6个喜剧演员我自己都蛮喜欢的，但他们个性也都很不一样，有些很暴躁，然后有些很冷静，就是我觉得大家就自己去探索，然后这个东西我就不介绍那么多。那剩下一个是我这礼拜6还看了一部舞台剧，然后是由韩国的 IP 改编，意思说这个故事其实是韩国原创的，在韩国算是很畅销的一部舞台剧，由活性界面制作的文雄与秀英这样。像我一看完回来，我就跟我伴侣说好希望你去看因为我觉得里面例如一些对话细节，它是从很多生活的细节去堆叠出那个彼此的情感。最后分享的是也看完了一本书5月目标之一对5月目标之一好快我有 Kobo 就比较多碎碎时间，就分享一下5月目标之一，就是要看3本书嘛。这本书我选的是被杀了3次的女孩，谁让恐怖情人得逞，统川跟踪狂杀人案件的真相与警示。这部我看它其实出版日期是2019年，但其实我听过这本书已经听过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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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多次了，各大悬案 YouTuber 都会讲到的一个社会事件吧。也不太算悬案，因为它其实整个故事并不悬疑，可是它所提出来的那个警示由它的整本书其实是由记者清水节所写的，然后他写的其实是他本身在当时是一个周刊记者，然后他在写的是他当时在追查一个案件，就是统川杀人案，他的案件内容就只是在统川站外
一个女生被刺，然后那个男生在逃，一开始被传是随机杀人，后来发现可能是跟踪狂杀人，然后在这过程中发现很多，不管是这个案件如何被外界误会，或是这个案件被很多的媒体贴上标签，然后崎玉县上为属警方的很多错误的处置，然后导致这一个悲剧没有办法在事前的时候就阻绝掉，然后这个案件也是导致日本后来通过他们的跟踪骚扰行为规范法的一个重大转折。对，重大转折。然后这次看完，因为一开始看的时候就发现啊，这个时间点好刚好，为什么呢？是因为书中所谓被杀了3次的女孩，讲一下书名，被杀了3次的女孩，一次就是被杀人凶手杀，一次就是被警方所杀，一次就是被媒体所杀，这是为什么标题叫做被杀了3次的女孩。这样，书中的女主角在书中被称为诗织，然后其实5月18号，也就是我们现在录音时间的前一天，也是她，就是现代的话应该算明，所以我就赶着在这礼拜把它看完。我自己觉得不管是之前看一个女性杀人犯的素描，或是这次看这部，或是我现在接下来看了一部，然后看一看突然发现我又在看一个记者写的书，然后在看这些东西的过程中，你会就感受到很多你自己也感受到的事情，例如你看最后他找出这些事情，他把这些东西揭露出来，大家原本都不愿意报道，然后他就会很常自嘲自己是三流杂志的记者，被排除在日本的记者俱乐部。就记者俱乐部是如果你有这个身份你就可以去采访警察，但如果不是的话你就要自己去申请采访警察，然后就很容易被拒绝。然后或者很常说，其实我觉得每一个记者没有什么差别，我们能做的就只是很努力的一个人去问，真的只是用努力换来的。或者他也会去想说他自己在这个过程中面对的恐惧，因为他这次处理到的这个杀人犯，他有很多威胁啊、暴力啊，或者是跟黑道勾结的痕迹，然后他其实也会说他也会害怕，他深刻的感受到那个女生在死前所感受到我一定会死掉的那个心情。他讲的很多东西都让我觉得哇，真的没有什么不同，就真的只是他努力的去追寻这件事情而已。而这件事情每一个记者会经历的感受也都是他会分享出来的，然后他对于这个社会的质疑，他对于这个社会的愤怒，或者是他对于被害者家属究竟要怎么看待他们与之对话的那个感受都写得非常强烈，那也是日本的很标志性的事件之一，那也十分推荐给大家这本书。虽然我没有特别想要在5分推，我想大家可能都有听过这本书了，但就是这是一个机会，你赶快去看。被杀了3次的女孩，谁让恐怖情人得逞？那这礼拜呢，立为我呢见到了偶像，哇，也是克劳高雅的偶像，可以这么说吧？可以那就是呢，我在台中的宠物展见到了好味小姐跟阿段啊。哇，跟大家偷讲一下，就是我本人也有想要闯过宠物展，但是那个时候落空，所以我非常羡慕你。没错，我那时候看到他们来的时候就觉得我赢了。好，这整件事是这样的，我在这礼拜听 podcast 的时候，好味小姐 podcast 就知道他们说他们这礼拜要来宠物展，然后那时候呢我就开始了一个天人交战，因为我想说哇，我没去过宠物展这种地方耶，所以我就想说问一下克劳高雅好了。就克劳高雅就说哇，他也有想去赌，但是没有赌到，然后我们就在那边研究说到底他们什么时候会出现。因为跟各位分享一下，就是宠物展可能在离我家骑车不到10分钟的地方，可是呢它是一个从早上到下午的活动。那根据我们听好味小姐 podcast 的经验，那个起床的程度就是我们觉得应该是没有个10点11点是不会出门的。然后克劳高雅又笃定的说，就是在台中这么近的地方应该更不会10点11点出门吧，因为他们的工作室就在台中。所以那一天的我的作息呢，就是想说先睡到自然醒，然后醒来差不多也是10点多，我想说大概抓一个时间去好了。我那时候的心理想法是想说，那我找一个人比较少的时间，大概中午大家开始要去吃午饭的时间去。那骑去的时候其实就是先直冲好味小姐的摊位，发现没有人，然后想说好吧，那我在这边晃一晃，然后在那边晃一晃的时候就想说哇哦，宠物展原来是一个这么神奇的地方啊。就是因为我自己没有养过宠物，
蚕宝宝不说的话所以就是都是看别人养或者是亲戚朋友的狗狗猫猫这种。去到现场就发现哇哦，这里有100个东西耶，我是要怎么选？然后因为那时候我想说买给之前有来上节目来宾小年他的猫好了，挑挑看搞不好会挑到一些特别的东西，就他们也很会行销，所以就是比方说猫的食物啊或猫的各种东西或宠物车架，每一个东西都觉得它看起来就是最好的。然后我转个弯又发现这里还有红龙，还有红龙比赛然后还有乌龟，还有仓鼠，就真的是各种各式各样的地方。然后同一天那一天旁边又是户外用品展，所以就觉得真是一个大千世界，就觉得哇学到东西了。那时候本来就想说那我晃一晃晃到12点半，结果呢就在我晃一晃然后走回来那个好味小姐的摊位，想说那帮我先看一下要买什么好了。然后瞬间就发现怎么排这么多人我就想说该不会，然后就过去看的时候发现转角那个高高胖胖又帅又可爱的身影就是阿段然后就赶快冲快步走，因为那不能用跑的，就是大家人很多这样，就是有点排到其他摊位，所以我有点觉得很拍谁这样子，就是因为那个人潮开始大排长龙。我那时候也不知道那一条是不是拍照，他们想说应该是吧，依照台湾人的个性应该是吧。然后那时候我也想说翠翠是不是没有来这样子，然后就排一排，然后就听到前后的人，就是他们可能2个人一起去，然后因为我是自己一个人，我就听到他们可能有人就先去买东西回来，然后就顺便回报一下情况，我就发现就是今天是翠翠跟阿段来，然后很烦没有来这样子，然后就开始很紧张，就开始看到有人拿那个，因为他有卖那个笔记本，发现干我竟然没有买笔记本给他们签，因为我发现他们有备而来，就是他们笔是自己带的，就是原子笔是自己带，所以就是大部分人如果没有买猫屎的话，如果又想给他们签名，就会去买那个摊位上的笔记本。可那时候我已经在中间了，就是我已经看到就是那个位置你就离开你要再多排1个小时的那个距离，所以就很犹豫的时候就想到他们最近 Podcast 有说现在小孩子的签名方法就是签在手机上然后想说那不然就给他们签在手机上好了，我想说挑战一下，然后就很紧张。我上一次这么紧张真的是就是有点是见玛莎那时候了就是有一种你之前见那个插画家没有那么紧张吗？插画家还好，因为插画家他不会露面，他就戴一个口罩，因为他不是完整露面的那一种，就是大家也都不太跟他讲，就是他本人个性就比较木讷的，对，然后大家就拍照，然后就跟他走这样子，然后因为可能对他爱也没有像好味小姐这么多一样然后就觉得那个完蛋了，就是会不会不知道要讲什么然后我就在心里就是要讲什么才不会讲太长，然后又可以把我想表达的事情，因为不知道还会不会有下次机会，然后我就打开那个手机的前镜头，就稍微弄一下头发，然后就真的还是很紧张。然后我想说可是只有我一个人，我要怎么拍照，因为我本来以为会有他们的小伙伴在那边就是帮忙拍，然后后来发现好，我就听到后面有一个老婆跟一个就是应该是一对情侣啦或一对夫妻，然后那个先生就说我就帮你们拍什么什么，他说你要不要一起拍什么什么的，我想说我就转过去自告奋勇说不好意思可以请你们帮我拍吗，然后等一下也可以帮你们拍这个可以用自告奋勇吗就是互惠嘛互惠，然后说好，然后我就把我手上的手机跟我就带一台小小的简易的底片机给他，这样子我就跟他讲要怎么拍，然后就要到我了，就其实消化也还蛮快的，然后就前一个人拍完之后就走过去，我就是已经想好我第一句话要讲的就是我之前在节目上讲过的，就是阿段好帅然后就谢谢，然后我讲你好会学天哪，我讲阿段好帅之后就再走过去补一句翠翠好美哦，然后就这样子，因为他们就很熟练嘛，比出要拍照的手势，然后就很紧张，然后就比个耶，然后我真的就是劝大家路人们要拍照的话可不可以多按几张他好气，他真的很气拍一张的意思就是因为我不知道就是就大家学一下拍照好不好你知道我以前在五月天演唱会，因为我常常一个人去或者是一些 live 场合，然后如果请人拍照我就说可不可以帮我拍一张照，他说好啊，然后
就是如果那个年龄层比较低，然后他可能看起来就是追星族或者是一些听团仔，他就会说啊，我帮你多拍几张哦，来123这种。就是我后面那一组人他真的就只拍一张，而且因为我跟他讲说我要横的直的各一张，他就真的横的直的只按一张。我就想说再多要加钱了。对，我就想说好啦，算了，我有底片机，就底片机拍出来就算不好看它也是很好看的，就是底片的魅力嘛。这已经是当下的事情了，所以他就拍完之后，然后我说可以请你帮我就在手机上签名嘛。然后崔崔就说好好，然后说我每次用手机签的时候就很像在签信用卡，然后他就写了陈，然后他说我签到本名的，然后就是超可爱超可爱。在他讲的时候我就又再说一次阿段好帅，然后那个阿段就说谢谢，我真的是把那个小腹收到一个不知道怎么，就是如果你看到照片你会发现阿段是把一只手有放在他的肚子上，就是遮肚子因为他的肚子就是稍微有点弧度，然后就这样好可爱啊。然后就趁那个崔崔签名的时候，我就也给阿段钱，就是他们在手机上画那个，我就趁这时候讲出我最想讲的一句话，我就跟崔崔说我都跟我的就男性朋友说阿段是理想型，然后崔崔就转过来说哈他真的是一个大大的哈，然后阿段好像没说什么，然后我就谢谢，然后我就赶快，然后就帮那个我后面那一组人拍照，然后到现在就觉得哇，就虽然已经过了1天了，我还觉得我沉浸在那个当下然后拍完照的时候，就是翠翠本人是真的就是觉得很瘦啊，我觉得很瘦我想说很烦我没有看到，我是看立伟的照片，觉得哇好瘦对，好瘦，而且就也都比我想象的高。我想说为什么影片看起来好像有一点点怎么跟就是没有把他们本人的魅力拍出来这样子，然后就觉得哇，这礼拜六虽然一事无成，但就是见到了那个偶像的感觉，就有点回去的时候我就把那个签名就赶快截图，然后把它变成就是一些桌布啊表面之类的，然后就觉得好幸福哦。然后就真的在这边这个呢小故事给大家几个警示，大家要记得带好拍照人，拍照的指示请下清楚，然后可以带一些签名的东西过去。那如果你不知道可以签什么，就可以签手机。见到偶像的时候就把你真的想说的话，假如不是太恶心的话都可以跟他们讲，因为你也不知道见到下次是什么时候了。然后后来才看我的照片，我就觉得天哪，我怎么那么紧张，就是真的是我就跟克老刚才讲，他说我怎么那么紧张，然后怎么长得那么丑，因为那个衣服都跑出来，然后想说算了啦，就是这样代表下一次有拍照，就是下一次要再去见到他们的时候要用更好的状态，然后也应该也不会那么紧张，因为已经把表白过的文字都讲完了对，好羡慕哦，我还没有看过好味小姐本人，就是我之前宠物展，可是他们好像刚好不是那天来，就是他们就摊位有，但是摊位上就是其他的小伙伴，然后他们好像那个时候是因为好几年前了，是好像萌萌刚出生的时候，所以他们好像后来是隔天才来的样子，就是那个时候是在南港展览馆办的宠物展。真的要去看一次他们本人，翠翠本人真的好美，真的很漂亮，真的很漂亮，真的很漂亮。然后我有看到他们 IG 有人带罗氏秋水茶给阿段，有看到，对，我下次应该要这样做然后阿段真的是好可爱哦好啦，这一段就是小小日常罚花痴，没错。谁想得到之前走中奖的时候他以为才刚看好影片呢已经入坑了，没错，而且还比克劳高雅早见到本人。好，那就是我们这周的一些近况分享，一个很外，一个很内那接下来是这集的主题，是生活小法宝，那些我们推荐的 Chrome 扩充套件。那上一集的时候其实有跟大家分享，就是我很常在跟立伟例如讨论一些C7包厢啦，或是之前要讨论那种比较严肃的主题的时候，他都会说我用什么什么东西给你，我就觉得哇，立伟的Chrome 扩充套件或是各种东西感觉是一个大宝库，所以我一直隐藏在心里，觉得我一定要有一天来问问看立伟，然后所以这集才会有
这个主题，但就是我还是可以分享一些我自己例如有用过的，我把它分成2个大主题，一个主题是我工作的时候比较会用的，一个主题是生活或一般的时候也都会用的。我一直都觉得 Chrome 扩充套件它是一个很有趣的存在，因为它不是例如它不是一个单独的应用，然后你不需要去下载什么，所以你还是要下载 Chrome 扩充套件在你的 Chrome 或是任何以 Chrome 为基底的视窗上，对，但你不用像例如下载一个 App 你要重新学习或一些东西，它是一个直接可以跟你打开网页这件事情连结的状态，然后它通常都是会解决一些你原本觉得很细碎，然后或者是生活当中比较麻烦的事情，可以被自动化的事情。对，我一直都觉得这是大家比较会错过，可是我们如果你真的善用，你真的是生活中想到有什么样的需求，你去 Google 一下，就说不定可以找到一个有人开发过这样的扩充套件。所以就这次也是想要用这一个主题来提醒大家，你可以发现看看哦。那我自己要来推荐的第一个大主题是工作我有用过的。您现在所听的是 Reader 专题记者没有知识管理系统你生活都会用到。那第一个推荐的扩充套件是 Mailtrack，这个一定我觉得算很多人用，或是所有几乎记者或是编辑类型那种要寄信然后又怕对方不回的人一定会用。那 Mailtrack 它顾名思义就是 Mail and Track， 就是追踪Gmail 的一个系统。但突然想到我其实不太确定不是 Gmail 的话可不可以追踪，对，但因为现在应该几乎大家都还是用 Gmail 嘛，有些人可能用企业 email 啦，或者是一些公部门就没办法，有可能。然后 Mailtrack 的话，它可以做的事情是什么呢？它可以做的事情是，当你载好它，然后它跟你的 Gmail 账号进行连通以后，当你打开一封新信件要写的时候，它就会加一个 Mailtrack 的浮水印在那封信最后，就是记录你的收信者他有没有打开过这封信。你可以自动把那个浮水印删掉，它还是会绑在这里面，有没有那个浮水印没有什么差别，就是只要它一开始的时候有自动把这个浮水印注入你的信件里面，然后你可以把它删掉，或者是付费版的话可以直接没有浮水印，然后你也可以记录或者是去统计你寄出去的信有多少人看有多少人回的这个功能。哈，你不知道吗？没有，因为我自己工作上就这2份工作刚好都比较少用 email 在沟通事情这样啊。然后反正因为对一个记者来说就是要一直寄信，然后你又不知道他到底是没有看没有打开还是他看了，然后甚至就是 Mailtrack 还可以看到他看了很多次，就例如什么他在 Open 3 times 对，就是你可以看到这种东西，然后对我们来说蛮重要的，因为如果他一直没有看，那有可能其实他不太用这个信箱，虽然他把这个信箱放在他的联络我们的这个里面，那你就会跟他说我有寄信过去，不确定有没有收到，然后还是有没有其他可以联系的东西，你就可以确定这件事情。所以就非常推荐大家，我真的觉得任何例如这是编辑也会用到，记者也会用到，或是你单纯想知道朋友有没有读你的信，其实也可以用到，这就不会导致说我就是有些人如果说没有啦我没看到，但你就看到那个Mailtrack就写他就会两个绿色的勾勾然后就知道就是有毒对，他就是可以帮你追踪这个email 是否已经被已读了这样。然后这个 Chrome 扩充套件好像已经有你提到这个类型的套件几乎大家都一定有用过的一个功能 Mailtrack。可是对方知道你是会有装这个东西在上面吗？你如果没有记得要把浮水印擦掉的话，他是知道的。对，所以要记得把浮水印擦掉。你把浮水印擦掉不会有什么问题，它就跟那种很久以前的 Windows 系统的那个解压缩档一样，它就会只会打开来，但你把它关掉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它只是会在你关掉那个浮水印的时候跳出一个框框说你要购买付费版吗？就算你把它擦掉，你还是可以使用它哦。有办法打开不已读吗？有办法打开，你说不行，就它除非像是因为你看讯息那样，就是你在通知看到这封信，然后长期预览这封信，不然你只要做打开这件事情是一定会看到的。对。
没办法防到这样子。Gmail 的回调功能，那这个我觉得算是比较完整的，其他的我觉得大家不一定会遇到需要使用他们的情境，所以就快速分享。第二个是 Go for Page，Go for Page 是一个算是网页完整截图的扩充套件。我以前有用过这个很多时候你的脸书要分享一个东西，你当然例如可以右键另存成 PDF 再分享给朋友，但你也可以直接按这个扩充套件 Go for Page， 然后点，那它就会直接把你现在这个网页的所有内容快速的截图下来，把它组成一整个档案。那这个档案你要把它存成 PDF 也可以，你要把它存成 PNG 也可以，你把它存成 JPG 也可以。那因为对我来说，我自己蛮常用到的地方其实是报奖，就是在报新闻奖的时候，他们会需要你这篇报道的完整截图。那这个时候 Go for Page 只要一键就可以帮助我把整件事情做完。我以为你最常拿来用是赶快就记下某个争议事件，避免人家删文。我不太会耶，因为我觉得争议事件如果已经会有人存着不是，应该说因为我不是即时新闻，所以这件事情但如果是即时新闻记者，说不定这件事情就对他们来说蛮重要，很重要。对所以这就是第二个我要推荐的 Go for Page 一键网页长截图然后第三个是 OCR， 就是光学字元辨识。你好棒哦好，我在找我刚查的然后第三个要推荐给大家的是 OCR 光学字元辨识。那概念来说就是图档辨识出文字，其实 iPhone 的手机也有相类似的功能，就是你在照片的时候它如果有文字你可以点也可以点右下角的文字框，然后就可以把这张图上面有文字它可以辨识出来的部分复制出来。那在网页里面也可以使用到它。那我自己因为 OCR 的扩充套件非常多，所以你自己也可以去看看哪一个比较符合你自己的使用情境。我自己使用起来比较喜欢比较方便的叫做单击阅读图像 OCR。 这个功能你只要在扩充套件下载完以后点击它，你可以上传图片。那我觉得上传图片不是我那么常用或是这么下意识的行为。我觉得它最好的功能是因为它有一个下意识的行为，是它有一个捕获 OCR 选择，然后你点了它就像是截图一样，会有一个你的滑鼠会变成一个十字，然后你可以把网页的任何部分直接拖曳圈选起来，然后它就直接帮你识别你圈选的这个内容里面有没有这样的文字，所以它是不限范围不限大小的，你就直接拖曳它，就像是你在网页用限定截图一样拖曳它，然后就可以把这里面的文字都OCR 出来。你 OCR 完以后你也可以同时显示图像，然后同时编辑它。不过它好像它的中文 base 是有简体也有繁体，所以它有时候会把某一些字辨识为简体，所以要自己再检查一下。那我自己之前最常用的时候是因为Reader 之前有一个专题是证件追踪平台，那个时候我们要把证件公报不同的选举公报上面的证件 OCR 出来，因为有一些他们的证件公报是直接给对方文字，中选会把这个选举公报公开出来的时候是可以复制出来的，但有些他们就直接给图档，对，所以这个时候就这个功能就是拯救了我10000次。我只要把它就是拖曳下来用 OCR， 然后可能顶多再做个繁简，确定它全部都被转换成繁体字，然后再确认还有没有一些辨识错误的，然后就把我的整个工作流程变得很方便，不用一个字一个字在那边敲敲打打这样。大家如果有看证件公报的话，应该是会发现有些人的证件公报上面其实是有放图案的，就它的格式其实没那么单一，它只要在某个限制底下都可以。没错，所以这也是我自己用过觉得蛮好用的，因为它不像其他一样你一定要先截图然后把它存下来，再从桌面去上传这个图片，再请它辨识。因为其实有蛮多有这种功能，可它通常都需要你上传一个图档，但是这一个扩充套件是你直接在网页进行拖曳就好了。那就是我第3个要
推荐的 Chrome 扩充套件图像单集阅读图像 OCR。 那这三个就是我自己在工作的时候蛮常会使用，然后使用起来也很顺手的扩充套件。那接下来先换立伟分享。好，那我分享的话，我其实没有把它特别分工作或生活，因为这几个都是我蛮常使用的。然后我可以先说一下我自己的原则，像刚刚讲的 OCR 或者是 Go for Page， 我要么是我自己有安装其他软体可以做到这件事，比方说我的截图软体它就有附这个功能，所以叫 Shorter 是 SHOTTR， 就可以做到一样是类似你按个快速键，然后你就可以把指定选取的范围它就会直接复制到剪贴簿上我自己个人的原则是我不喜欢那一种把所有很多功能都包在一起的软体或者是 extension 就扩充功能。我喜欢这个功能就给我做好这个功能做的事情，我喜欢它单一化，就我不太喜欢 all in one 的设计，对我来说因为我会觉得很杂，而且我会觉得它会做不好，可能会有这个感觉，所以我自己都可能这些东西的功能都很简单而单纯。那先来分享个是这应该是可以分享的吧，就是 AD Block 但我现在是因为我本人就是有跟家庭版的 AD Guard， 所以我现在是把 AD Block 停用，不然在 AD Guard 之前我是用 AD Block， 它其实免费买就很好用，它就是挡掉一些广告。因为对我来说，虽然我知道广告在商业市场的用意，但是有些东西真的是太阻扰你整个阅读或者是浏览网站的体验的，那个我真的吃不下，所以我一定是会用这个方式。那因为我 YouTube 是有买 Premium 的，所以我不确定它现在还能不能挡掉 YouTube 的广告，所以 AD Block 或 AD Guard， 那 AD Guard 要付费，就是我是有买付费版所以我现在是用 AD Guard 的，就是在 Chrome 上的 extension。 然后我额外说明一下，因为我现在浏览器是用 Arc， 但我自己工作有时候会 Brave 跟 Edge 一起开，就我其实有把它，我喜欢把各种不同的情境就用到不同的地方，就用不同的浏览器去开，那这样子我自己也不会弄乱。所以有一些功能，比方说 CloudGuard 等等要介绍一些功能，我自己 Arc 就可以解决，所以我在这边就没有分享。那其实反过来讲，就是 CloudGuard 就是我这些功能 CloudGuard 讲的那些等一下要分享的扩充功能应该都用得到。那我自己接下来再分享的呢是刚刚才用完的卡比小帮手一键复制超链接标题。那它为什么好用呢？就是因为当我们每次在那个上传 podcast 的时候，因为各位知道我们其实都会在资讯栏上放上很多的就我们有提到的事情，因为我会觉得如果大家能够因为我们提到然后去看去了解的话就蛮好的，所以我们都会去连结。那这个卡比小帮手呢，它其实就是可以在你浏览网站的时候你按一下就会帮你复制好这个网站的标题跟超连结，所以如果你复制到你的编辑的地方，那它就会已经是一个完整的有网站标题的可以点的超连结，就你不用复制网址或者是在自己手打标题，那它可以节省掉很多时间。然后再来呢，很常用的一个是沉浸式翻译。那沉浸式翻译因为我不确定克高雅当在找资讯做专题的做报道的时候，在看到外文网站的时候都是怎么进行，就是你那个工作的流程是什么。那我自己沉浸式翻译的话很好用，是因为它算是一个我记得是中国人开发的功能，其实很聪明，就是它英文网站假设它是一段一段，那以往的 Google 翻译或者是 DeepL 的翻译都可能是它把整个网页就翻成中文，你知道整个网站。但是沉浸式翻译它做的是你按下翻译之后，它可以把英文那一段下方再产生一段中文，然后下面一段英文，比方说 A 段跟 B 段中间就会跑出一个 A 之 1，A 之 1那一段就是 A 段的中文，所以等于说你可以对照着看，就你不用再开一个原本的网页去看一下它为什么会翻成这样，因为翻译就是最常遇到说你不确定翻过来到底是不是对的，或者是它到底你看这个中文怎么想怎么怪，它到底在翻什么，那你就可以用这个方式去翻你想要的外文网站。因为你也可以设定它的翻译的服务，就是它的连结，比方说 Google 翻译或者是 Bing 的翻译，或你也可以串接到 OpenAI 用它的 API， 当然这是要付费的，或者是一些其他的 DeepL 啊 Gemini 啊 Cloud 就是知名的 AI 服务你都可以去跟它连接，所以它很好用，是
我如果比方说在读一些国外的新闻报道的时候，我要查一些资料，那我点下去我就可以一段一段对照看，然后如果我看不懂中文的话，我只要马上往上看那个它的原本的外文是什么，我就可以确定它到底是翻对还是翻错，还是这一段的意思可能不太一样这样子。那它可以很快速的帮我去吸收这个网站的知识这样子。那我在这边先弄这几个是我工作上比较会用到的，那剩下几个就稍微可能是我日常生活比较用到的，那就先换高雅分享生活。好，那我生活中会用到的可能更多是大家就已经知道，或是其实先分享一个，然后这个其实在前几年就比较大红大紫，我自己也觉得前几年的时候它比较好用，现在还好。Chrontangle Link Checker， 然后这个东西是你只要在某个页面点开它，它就会告诉你说它在 Facebook 上面的互动是多少，然后它在Twitter， 它在IG， 它在Reddit 上面的互动次数目前是多少。好可怕啊！你不知道这个吗？还是你知道？因为我之前比较不是做这个，而且我看一下它很多介绍它的网站都是2017年左右。对，然后就是它已经出很久了，但其实最近脸书好像想要把 Chrontangle 杀掉收掉，就是跟 Twitter 变成 X 以后，就是 API 系统好像就是他们就没有想要有 API 系统，但就是还是讲一下，因为大家之前它有一阵子很火热的时候，其实是那个时候方君竹在记者真心话的时候有推荐过，那个时候他在讲说就是新闻与他们的产地，你在辨认一个你正在阅读的资料来源它到底是不是一个可信的基础的时候，他说你就可以点点看，然后看到底在脸书上是谁在分享它，然后大家对它的，你就可以点进那些网站里面看，这是例如有大媒体或是你可以信任的来源所分享过的吗？还是其实根本就没有人介绍他，但他在网站上把自己讲得很厉害，你就可以透过Chrontangle Link Checker 来确认这件事情。不过就是也会有一些社群小编也会需要用到这个功能，就是你可以看到你的这篇文有多少人在脸书分享它， Twitter 分享它， IG 提到它这样子。像我们自己内部在做很多脸书资料爬虫的时候会用 Chrontangle 的一个系统。那你现在有替代品吗？没有，我们Reader 也没有替代品暂时没有，说不定未来会有，但目前没有。但这个就是快速分享一下所以我才会把它分在生活，我没有把它分在工作，因为它就是你在日常生活中可以点开看看。其实这种社群看数字的扩充套件蛮多的，像我之前在旧电脑的时候也有用一个 YouTube 的套件，然后它就真的可以看到例如这个创作者他这一个月的例如 YouTube 频道成长的数字，然后叫什么？大家重新看他的数字，就是这个我有点忘记，因为是在上一台电脑，然后而且我后来也没有再去用它，因为我在用它的时间是我大学期间，然后我大学期间非常喜欢研究各个 YouTuber 他们成长的那个历程跟经历，就很喜欢做这种个案分析，所以那段时间才会用这个套件这样。那时候就注定要在 Reader 工作了然后再来一个，这个我有跟立伟讲过，但这个好像对立伟来说就还好，就是 OneTab。那 OneTab 它就是你一键它就可以把你现在目前开的这个视窗的所有分页把它打包起来，然后你就可以在某个列表页里面看到它，超好用。对我来说很重要的原因是因为就例如我自己在搜寻资讯的时候，我可能例如讲我今天在看中国海关总署的资料，我就会整个页面开了可能14、15、16甚至20几个视窗，就每个都是海关总署有关的。但是你知道一直开视窗是会让 Chrome 的效能减低的，而且你也不是接下来这段时间你不是一直会需要开着它，那这个时候你把它关掉，它就很难再次打开，除非你才刚关掉不久，那你的 Chrome 其实是有记录可以把它重新一包打开的，不然一般的时候你很难把它一包存起来。那
OneTape 就可以让我把这一包海关总署的东西存起来。然后如果我又在看例如如果 WHO 的什么什么资料，然后也开了10几个，然后把它存起来，然后这一包一包的资料我就可以直接从列表里面去看，因为我很需要就回去回溯说我之前看的那一堆资料在哪里，因为很常不同的时候，例如在切换不同的 task 跟题目的时候，就会很需要一次就开很多，但这一包资料到底要被收纳去哪里，这件事情就对我来说很重要。哇，你跟我的使用场景完全不一样。我来分享一下，我以前也是 OneTape 的爱好者，但为什么说是以前，是因为我现在用 Arc 之后，因为如果你有在用 Arc 的话，会知道它有一个工作，就是有点类似你可以设定情境的分区功能，所以它在截取整个分页的时候，它其实没办法完整截取，它会只截取到你最常用的那几个，那这对我来说就失去了那个意义，所以我现在不太常用。但我之前呢，我是拿 OneTape 来干嘛呢？就是如果你是这节目的听众，众所周知应该知道我是一个分页狂魔，所以我刚刚听到靠刚说什么25、6个太小看了，我每次都打开100个但有时候你就会想说这些东西都还会再读到嘛，不敢关，但有时候真的不行了，就是你知道，就是已经当到我要重开机，或者是我的资源被越吃越少的时候，我这时候就会使用 OneTape 假装没事，假装把它收进一个资料夹里面，然后重新开始，然后那些资料我也再不会去阅读它，但是它放在一个地方我就很心安所以我就会把那100个就是一键之后它就会全部收起来，那收起来之后我就会好，我可能哪一天再看它，即便我心里知道那个可能大概是 never 就是就是再也不会看它，但我就会觉得先把它收起来，就是我的浏览器又是一尾活龙，然后我又可以再开100个分页这样子。那这是我以前会做 OneTape 的功用。有，其实立伟有跟我说过，就是他说还不会再开了可是对我来说，就是例如假如我在做一个题目，这段时间做，我有段时间可能例如我要回去查证，或者我要回去给我的编辑说这是我之前有看到的新闻资料，或是例如我在写稿的时候，我要最后 reference 一个我已经记得很久，然后很久以前看到的一个新闻连结的时候，我与其再次重新搜寻一次，我还不如在那一个 OneTape 的列表里面找到它，所以这件事对我来说就是蛮常会用到的。对，这是我自己的 OneTape 使用情境。然后最后一个是 Picture in Picture Extension， 那这个我有看到有人其实不是用这个，那它其实是有点像你在看顾名思义，就是你在看 YouTube 的时候，例如你要切到其他的地方，你的手机的话Premium 功能是可以，例如你切换到其他视窗，但你的 YouTube 视窗还是跳在最上面，然后可以动来动去可是我印象中没有付费。iPhone 也可以吗？ iPhone 也可以，iPhone 也可以然后但我印象中没有付费功能是不行的，但在你的桌垫上其实也可以这样做，然后就是用 Picture in Picture， 然后就例如你开一个 YouTube， 然后你同时要看例如你的文件、你的笔记没有 sorry 我觉得看一部剧或什么东西你在开一个 YouTube 的时候，然后你要同时看例如资料，或是你要同时看一些东西。好，其实我最常使用到的功能来跟大家讲，可是这就变成工作功能，就是公投逐字稿的时候，我就会开着逐字稿，就是 HackMD， 就是我们那个时候在做共同逐字稿然后的共编系统的时候，然后我就会开 HackMD， 然后把它画成一个 Picture in Picture 的浮动视窗，然后我可以把它随时的丢在任何地方，然后也可以暂停，也可以播放，但它就不需要我再切换到那个 YouTube 平台，或是我要把那个 YouTube 视窗然后缩成某一个小小放在旁边，然后你又很容易点到，它就不会有这个问题，它就可以这样。那在生活当中也会蛮常用到，例如假如我在采访的时候也会用到，就是它连 Google Meet 的那个影片也可以，就是你可以把 Google Meet 的那个视窗也是弄成一个浮动视窗，那我就可以同时看，就影片类基本上都可以。对，应该是基本上都可以，但因为我比较常用的是这2个系统，所以至少这2个系统我可以跟你保证它可以用，所以我就会一边开一个，我可能会如果我线上跟人家采访的时候，我会把我的问题丢到Google Slide 上面，就是然后他就可以直接在上面看到。那我旁边同时会开我自己做
笔记的文件，然后这样子的话我就没有另外一个视窗可以再来开那个 Google Meet， 而且那个 Google Meet 只是要让我例如看对方的表情之类的，那这个时候 Picture in Picture 就可以帮助到我。然后我也是觉得如果大家平常就觉得其实 KKTV 啊或者是 YouTube Premium 都有这个影片就是浮在上面的一个浮动视窗的功能的话，就告诉你桌机其实也有这个功能。我自己因为刚讲过我是用 Arc， 所以 Arc 那一件有这个功能，然后我就没有再装这个类似 Picture in Picture。当然我不确定 Picture in Picture 可不可以做到的是，如果看一些就是字幕是嵌在影片里面的，那当然就没问题。可是有一些 CC 字幕或者是 OTT 平台的一些画面，可能它的字幕就不会跑出来。我不太确定 Picture in Picture 不行也不行它的概念就跟那个一样，所以 Arc 可以Arc 那一件就可以了。对，所以我现在就我之前知道有这个功能，但后来就比较没有在用。那就换我分享一些我可能比较偏工作或做笔记的时候会用到的一些东西。但第一个也还是生活一点的就是推荐给大家 YouTube Short Block， 就是叫做把秀词变回来。那我不知道大家，虽然秀词的本意就是用在手机上的，就是1分钟嘛，快速，就是如果你用 YouTube 等一下秀词，它就是1分钟的东西。可是我觉得很烦躁的是，有些秀词都已经1分钟以内了，还不讲重点，然后我就会觉得我好想要赶快快转，我好想要赶快点到他要讲重点的那个地方。但如果你是在电脑或手机上就做不到，因为它就会乖乖的要你把它播完。但如果你在就是如果你装了这个扩充功能的话 YouTube Shorts Block 它就会把秀词变成一般影片播的形式，就会有个进度条，你可以调速度，你可以配上 Arc 的功能，你也可以让它就在旁边播这样子。那这是我自己很喜欢，其实它的原理很简单，它就是把网址就把那个秀词那边改成 Watch 而已，那它其实就是帮你把这边改掉，那它的功能其实就这么简单，但我觉得很好用。然后再来一个是 Video Screenshot，那我不知道大家自己在看影片的时候，因为我是一个也是蛮常爱分享的人，然后或者是我有时候要截一些 YouTube 影片重点的时候，你该不会今天下午就是用它吧？是我今天下午在分享恋爱兄妹的截图就是用它，因为大家知道很多 OTT 的网站你用一般的截图软体其实是截不到的，它会变黑画面只剩字幕，就是你可能如果你要截的话，你只能用那个 Genius 的方法，就是用手机拍电脑的方法去传达出，当然这没有什么问题，因为本来 OTT 平台就是要防止这个道路的方法。那 Video Screenshot 我不太确定它的原理是什么，不过你装了之后它可以你按下去就可以截图，看你是要存档或者是变成在那个把它 copy 到剪贴簿上面都可以，那它就可以帮你把那一个画面，就真的是那一个原本的画面，就是那个可能现在播比方说下午播恋爱兄妹的其中一个画面，那画面叫什么，就是维娟说我真心觉得爱情似乎很可怕耶，我那时候就看到这画面就把它截下来然后传到群组里面，然后就很好用。或者是我如果要再跟别人沟通说YouTube 的这个就是跟他沟通这个影片这什么的或拿来比较的时候，他截图你就不用再用截图软体然后去画那个框框然后再选择复制这样子，我就把它设定成一按它就可以截图当下的那个时间点的那个画面，然后就直接贴上，就方便很多。那最后一个我要来分享的是这个我会放到最后分享是因为它是 Readwise Highlighter， 因为 Readwise 其实是要付费，那付费它也不便宜，但因为我同时有付费 Readwise 跟 HelpTabBase， 所以我把它有点像是用作一个联动的系统。那如果我在阅读网站的时候我觉得这一段太赞了，在古早的时代呢我会用 Evernote Web Clipper 就是把它存起来，那必须不得不说 Evernote 的这个扩充功能到现在都还是能够完整还原那个网站，其实非常好的，就是我几乎没有找到比方说 Notion 的 Web Clipper 也没办法做到像它一样可以把网站还原的那么好，就它的包括 CSS 它的点图连接基本上就像原生网站一样存成一个你的笔记。但 Readwise Highlighter 可以做到接近，不过它有点像是把排版简化掉，截取文章内容的重点，你可以做阅读模式，或者是你就照着它原本网站给你的样子，你就点下去之后你就可以随时画重点。
那划重点之后它就会存到你的 Readwise， 那 Readwise 是一个管理你各处笔记的一个服务。那比方说你在 Kobo 上的电子书，你在亚马逊上的电子书，你在影片啊，或者是你自己想做笔记的地方，你的纸书你想要把它输入成笔记也都可以，它就可以把各个地方的笔记汇整在一起。那它这个其实就是 for 网页浏览的，所以我如果比方说今天看到 Reader 文章这一段暂死了，我就可以把它，我就按下这个功能之后，它就会开启画荧光笔模式。它更厉害的是我还可以输出成另外就是我已经画好荧光笔的版本的一个网址，输出给想要的人，给那个人看到哦，我在这一段画的重点，然后我在这一段写的评论，那我在这一段的感想是什么，然后就可以把这一整个网页的有点像是你做好的笔记就分享给那一个人。那它就可以连接到我的 Helpdatabase 的笔记系统里面，我就可以如果想要找的时候我就直接从那边搜寻，因为它就会跟 Readwise 做连接。那这就是我用这个功能它有点一体成型的不可或缺的一环。不过它因为两个软体加起来付费其实都蛮贵的，就是以台湾人在付软体钱的话是不便宜，所以在这边我放最后一个推荐给大家。它多少钱呢？我又忘记了，虽然我问过你。Readwise 应该也是，因为我的版本是它之前的价格了，就是我如果不停掉的话，它现在一个月年付的话要$8 96美，所以一年差不多3000块啦。Helpdatabase 也是。因为立伟之前在我们始于极限的时候也是用那个，然后那个时候就有试用，就他那个时候有开放试用，然后就哇这个好好用哦，然后他就要付钱，要付钱了，对。可是我一直觉得这个很好用，所以我也有试着去寻找类似可以在网页上面标笔记的扩充套件，但我自己体感上也觉得没有 Readwise 这么好用。但就觉得就是 Readwise 我真的觉得让立伟来介绍给大家的一大福音啊，好像直销我觉得 Readwise 它整个要推荐这个，它可能跟整个我自己在处理知识系统的管理比较有关。那因为每个人对于知识处理的方式都不太一样，所以我做的只是我其中一个做法。大家如果也想听我们怎么管理知识，其实我也蛮好奇靠高雅在整理专题的时候到底是怎么做的，尤其是这么大量的文章，是像曼妮一样吗？还是超级没有我不是一个这么有纪律的人，谦虚的就我也其实蛮好奇的，但如果大家有兴趣想要听听看的话，也欢迎留言跟我们讲。其实就是也很欢迎大家如果有用到什么好用的扩充套件都欢迎推荐给我，因为我大概一阵子会突然就是心血来潮的想要来看最近大家都在推荐什么样子的 Chrome 扩充套件，像就是什么缩短网址的扩充套件以外，我今天在研究资料的时候还有看到那种解放网址的扩充套件，就是因为它有太多人喜欢缩网址了。不是因为还原网址，对，因为有可能其实它缩网址缩起来让你觉得它有可能是 A 网站，但它其实是 B 网站的中毒网站，你就可以透过解放，就把那个网址解压缩开来，知道说它到底是哪一个网域出来的网址。我也有看到这个类型的扩充套件，但因为不是我自己用过的，所以我就没有要特别跟大家讲，或者是像有一些是那种帮以图搜图很强的功能，因为像我们过去在做很多事实查核的计划，或者是在事实查核工作坊的时候，就会教到蛮多类似的扩充套件，就是你光装上去，你就可以把这张图回去搜，说这张图是在哪里出现，它是它声称的那个途径里出现的嘛。然后其实像立伟还有一个，我那时候就是听到这句话觉得说太多元了吧，就是你那时候说你有一个扩充功能是可以让，因为 YouTube 跟 Netflix 的最大加速是2倍，然后你说你有一个扩充功能是可以帮你加速到8倍你可以自己调，它叫我有放着，但是我不常开，因为它的好处是如果你到了一些网站它没有给你这个功能，因为 AD Speed Up 反正你找 Speed Up 应该会出现一堆类似的，其实都可以用，因为它的原理其实就是它去侦测
哪一部分影片在播，那他就可以把那个影片的速度就是去调快。那所以我那时候为什么会特别装这个，是我拿来准备考试的时候，我需要快速把老师的线上课程赶快看完啊。对，我把它调整到8倍。我想说哇，就是8倍，这个我从来没有想过。然后也会觉得说哇，原来连那种这么小的细节的事情也都会有人做扩充套件。Netflix 因为上限是 1.5 倍，所以我很喜欢用那个把它调到2倍。我告诉你，以为是倍速狂魔。你也会用倍速啊？还好，所以就是也最后分享这个小故事，来跟大家一起一圆我的梦想，就是知道立伟有哪些 Chrome 的扩充套件。那这次也分享给大家。其实还有很多我们没有分享出来，因为它可能不太常用，或它可能用的用途真的是工作上某些时刻才能用。比方说我有一个是专门拿来看这个网页是用什么写的啊，对，这种的，但因为这个蛮细节的，所以就没有特别的分享给大家。那大家如果真的好奇，也可以再欢迎留言跟我们讲，就是我们那这就是今天这一集的世界尽头深夜酒馆。下一集高雅呢？下一集的主题是 MBTI 真的准吗？关于人格特质测验，我们究竟该不该信？下一集的话，因为之前有时候就会很常聊到 MBTI， 然后立伟很常问说，你再跟我说一次 P 是什么？你再跟我说一次 E 是什么？我想说，每次提到都会再讲一次，就是彻头彻尾来讲一次。但不只是 MBTI， 其实现在有非常多的人格测验。那前阵子台通也有一集刚好聊到，就是其实很多人会怀疑人格测验，或者怀疑16型人格测验，他们究竟信效度如何？那为什么？例如我们最近看的《恋爱兄妹》，你已经可以看到韩国人把它当成是一个谈资开场，对，来使用了。那这个东西对我来说，可信跟不可信的部分，或是我们究竟要用什么样的心态来看待这件事情？那我觉得下一集就可以来彻头彻尾的来聊聊这件事情。那这就是下集的主题。好，我发言的下一集我发言时间5分钟。结论，我直接那个 VCR 结论一下，跟易涵聊那一集。好，那这就是这集的世界尽头深夜酒馆，我是克劳高雅，我是立伟，大家拜拜，拜拜。